吃饭了。来。你今儿给咱做啥饭？不知道一改。你选吧，你看你吃啥一个。那我就吃这个。行，那我就吃这个。哎呀，还不错，还弄这么多鸡蛋。想让你笑货小赏一哈。我这里面是个啥？一会儿吃不就知道了吗？一会儿你就吃你的空气去吧。这还赶快吃了，赶快吃你的空气去吧。大哥烧鸡啊。大哥懵了吧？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今天发游戏不？不发不发不发。还玩一天净上你当了。让你天天坑我骗我钱，今天啥也不跟你留了。我几斤了？我没看见。就咱两个人吃饭。不是你还能是谁？看来你的老毛病又犯了，这得给你治一下。
正在做游戏，一人拿100元，谁先把面穿，这钱就谁的。哎，这好事哎！来来来来来。就你这速度，这不妥妥白送吗？就这速度还吃手包笋呢，我也来一根，要不然赢了你，你还不服气呢。饿吃完，这还有红烧肉啊。咱吃块肉。把它这样吃吧。饿吃完了。上来！哎呦我的妈！慢着，咱今儿继续一个的游戏，咱提前说好，今儿可不能发来啊，可不能把你面跟我盘里边倒。行吗？那咱今儿玩吧，打去。咱一人200。你确定？确定。好，开始。
看你一会儿怎么输。昨天坑我的，今天你必须双倍给我还回来。去上次你得搁前把一面羹盆儿不倒了，不倒不倒，还去上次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算了，今天不整老公了，给他吃顿好的吧。来了来了，今个是鱼面条，给你做的好吃，你爱吃。好吃的，俺是吃鱼面条，好吃你吃。我都看见了，你扣了个空盘子，还想套路我，没门儿。等会你就吃你的空盘子去吧。
完犊子了，又上当了。吃饭了？来了来了。啥辣粉？鱼？那个吃鱼？你吃啥辣粉？哎，等一下，那叫我吃完你再吃。啊，行行行，那你先吃，你先吃。吃个酸辣粉也没说吃快点，我这还等着吃鱼呢。你倒是大口赶紧吃呀，真是急死人了。那你吃完了？这赶快吃了啊！这怎么送的？自己走起啊！给你吃这个。这火腿肠。我就吃这个。你那进口火腿肠还让人咋吃？原来是内有乾坤呀，难怪让我吃这盘。这玉米面条 QQ 弹弹，特别筋道，而且是低脂肪，零添加，吃再多也不怕长肉肉，大人小孩都能吃。喜欢吃的家人们，我把它挂在视频下方，小黄车赶紧去拍吧。
完犊子了，又是上当的一天。嗯，他竟然明目张胆的把鸡排摆出来，这肯定有。这鸡排我先不吃。趁他不在，我得好好检查一下鸡排。这鸡排也没啥问题。对了，天天都是你整我，今天也该我整一下你。天天看我笑话，今天也给我看看你笑话。给，想吃鸡排。这个老六，我真的服了。坐。他到底放没放？这也不知道呀，也不敢吃呀，还是先吃面吧。这也太残忍了，他咋不吃呢？不会是真有问题吧？他吃了没事儿，那我就可以放心吃了。这红烧肉也太残忍了，他怎么不吃呢？我得想个办法。
抢啥抢，把我吓得半天都不敢吃，这全是我的了。我看你是老毛病又犯了。机会来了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你这个在做啥饭？面嘛。面呀，天天跟人吃面。咱今儿能不能在外头吃顿好的些？行，那坐。哎，坐坐坐坐坐。啊！这次又犯老毛病了，都出门了还是这样子。看我一会儿怎么收拾你。那么贪吃，那你就慢慢吃，我先走了。哎，老板，啊，大爷们吗？你是不是走了？哎呦我的妈！这也太狠了吧！我啥时候身上装过钱？这我拿什么给人家结账啊？啊！